嗯，是，是，大家真系大家好，接下来开始导读，谢谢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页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密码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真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叩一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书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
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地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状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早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宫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衙弥勒真。吴王敕令记下身，收捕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唵一颗再颗3颗4颗5颗6颗7颗8颗9颗10颗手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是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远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
用心持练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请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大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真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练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练1遍神通大，持练2遍得超生，持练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个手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已成正得前贤，回向成正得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，祈请弥勒古佛、地藏古佛、地藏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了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身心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心得以早日康复，身体健康，福慧增长，身体健康，福慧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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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谢谢各位前贤大德，谢谢念灵，谢谢。好，谢谢素如先贤为我们导读回向。好，感谢各位先贤，拜拜。晚安，感恩前贤慈悲。好，晚安，组长晚安，灵人晚安，拜拜。好，教授晚安，前贤晚安，拜拜。点传师晚安哦。前贤晚安，拜拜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人，各位副灵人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林天进前贤晚安，国瑞前贤晚安。
晚安了，晚安了。